17岁恋爱，21岁嫁人，25岁生娃，29岁不上班不带娃的婚后生活，记录1.67米、136斤的大胖姑娘，一天都能吃点啥干点啥。今儿个一大早，大哥就交代我一个任务，就是回娘家把他的儿子给接过来。我倍儿听话，起床就去了。一开始还不愿意跟我走呢，我一说爸爸在家等着呢，就直接跟我出门了，转头就说姥姥拜拜。能看出来我今儿个出门是多猛了吧？早晨出租屋的窗帘还没来得及拉，我的脸也没装修呢，嘁了咔嚓赶紧的让他一边玩会儿，我收拾我自己。大哥出门办事了，特意嘱咐我，他回来之前我把自己弄利索，直接就能跟他出门。他给他儿子约了幼儿园入园拍照，要带我们俩一起去商场。一夏天都穿着拖鞋过来的，今儿又穿上我万能的德训鞋了，还是这个舒服，跑跳都不怕。因为有的时候穿拖鞋出门，要是跑起来的话可能会飞出去。必须得给你们显摆一下我最近新买的跨栏背心儿。怎么说呢，就是我买衣服吧，性价比必须第一位，便宜溜搜还得好看。这一身加起来横都超不过50，我简直太会过了吧。哎，咱这陕县商场很多年没来过凯德了，迈着轻快的步伐，我们仨就直接就上了电梯。大哥说约的11点20，此时11点18分。该说不说，时间这块他是比我有观念，能提前个2分钟。我其实时间观念也是有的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一到干点啥正事的时候，就有各种原因的能晚点。17年我们拍领证照片也是在这儿拍的，现如今我的孩子也来这儿拍照了，想想还觉得挺神奇。我作为一个孩子，居然生出来一个小孩。我们俩给选了好几套，人家都不喜欢，自己选了一身。我没咋带过孩子，不太懂。咱就是说3岁多的小孩现在就有自己的想法了吗？我怎么觉着我3岁那会儿是啥也不懂，天天就知道妈妈妈妈。哦对了，在线提问，我儿子最近总是眨眼睛，滴眼液也用了，也去看了，还是不敢用。有这种情况吗？你们都是怎么给孩子解决的？我们要求不化妆不打粉底，就简单的修个眉毛。我在这边臭个美，说录一下我这20多淘的背心吧，他还在旁边忙活上了，满眼都是他儿子。那我就不一样了，我满眼都是吃的。人说上一个小孩还没完事儿，就要等会儿。我心想正合我意，早晨我没吃饭，属实是有点饿。我是想吃啥，大哥都说一会儿带你们去吃午饭了，别吃这个。最终买了这个，我当做早饭。他是一个劲儿的拦着我，要不然我还得再来2个菜。进来特意问了前台，说是可以在里边吃，但是我还是找了个没人的角落，在这开始炫饭。买的时候呢，我儿子就跟他说了，爸爸我也想吃。爸爸说你别吃了，妈妈馋，让他自己吃点，中午我带你去吃好的。结果我吃的时候，这小孩就一直盯着我吃，大哥实在不忍心了，喂上了，边吃一边跟我说，拍完照看你们俩还能不能吃下去那午饭了。我说他吃不吃我不知道，但是我肯定是能吃下去，因为这个是我的早饭。给哥们整的是哭笑不得，说我甭管是几点，早中饭肯定是一顿都不能落下。正吃得香呢，那边说可以拍了，我儿子就赶紧抹嘴上场。我这边也没放弃，把鸡腿给炫完了才过来观看的。来了呢，正好就捡乐，给我逗的是鸡腿都差点给笑出来。在家爸爸总跟他讲，外面谁给东西咱都不要，人可是真记住了，给啥道具都不要，甚至还跟人说我不要，我什么都不要，一点不配合。结果选片的时候愣是一张都选不出来，原本定的是4宫格200多，直接给退了，要了1张。化妆100多，不化妆99，最终消费99，愣是硬选了一张歪脖子。人家说了没事咱都能给修正。好家伙，高科技就是厉害呀！出来12点多，正好饭点，一会儿还得取照片，就门口找了个面馆，点了2个炸鸡排，价格一样，大小不一，估计不是一只鸡。我说我吃小的，大哥说他吃小的，争了半天我赢了，他输了。他这个是刚炸出来的，才几块钱一个，属于是小鸡排，大个的也没多大，不过味道确实挺好吃的，酥酥脆脆。吃的时候大哥就说，圆儿，你记得半个小时之前你吃过饭了吗？实话说他不说，我自个儿都忘了，还在这儿吃的是津津有味，感觉自己的胃口是大开呢。那咱吃都吃了，也别控制，别拘束了，再尝尝糖醋的鸡件，这个也不大，但是便宜呀，才5块钱好像。我是后悔了，应该把那个鸡排都换成这个，这个比鸡排好吃很多，甜甜的糖醋味。这哥们又开始了，人跟姥姥吃饭都是自己能吃，但是在他这儿都是张了胃。他是喂的卤肉饭，又上了一份卤肉面，我以为上错了呢，我说先别动，可能是上重了。大哥说没上错，我点了一份饭一份面。那我说都是卤肉的呀，人家说对，我儿子想吃卤肉，他们家有面有饭，我就都点了。万一他都想吃怎么办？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人跟他一个性格，打我们俩在一块儿他就这习惯，你别说想吃什么，但凡你说了那都得给你点一遍，可以打包可以不要，但是主打一个想吃就得尝尝，能吃是福得享受。一点不出意外，我在这儿是享受上了这份卤肉面本面。就我这么不爱吃面条的人还觉得挺好吃，因为我喜欢吃这种干拌的，不喜欢吃那种带汤的，就还挺适合我的胃口。这是他儿子不吃，我又捡了大便宜了。吃过饭的我比他们没吃过饭的吃的还要多。半个小时前那份米饭其实我也都吃光了，我刚自己还点了半份的烤鸡，上来的时候还是油滋滋，感觉是刚从油锅里捞出来。我3下5除2给他拆分了一下，对面那位是惊呆了，瞪着大眼珠子问我，你是真的确定你能都吃了？我说我确定以及肯定，这把我可大方了，给他儿子留了一个鸡腿鸡翅，我就委屈吃这个吧。这个是15块，你们真的可以尝试一下，我觉得特便宜。
就是鸡胸的位置有点干巴，给大哥吃，老婆还是更喜欢吃骨头那边的位置。鸡腿是也没浪费，这小孩肯定是不亦乐乎，一边吃一边跟他儿子说，一定要学习你妈那吃饭的劲头，嘴是一点都不吃亏呀。把你们当镜子，抹个口红，我这嘴算是下班可以收工了。虽然1小时内吃了2顿饭，但是也算是早饭午饭都给咱补回来了，一点没亏。出来准备消消神溜达溜达，结果人怎么都不坐那婴儿车，非得说推妈妈推妈妈。他爹说你可真是会心疼人呀，你真心疼你妈，一点不让她受累，她再不走2步，真是一天啥事也没干了。我也助力了，咱也没光享受呀，这腿也捯饬上了，毕竟受累了，吃个冰激凌也不为过吧。喜提巧克力味儿。对了，跟你们分享一个秘密，我每次都是点一个球6块钱，也不是很大，就很划算，而且我吃的正合适大小。此次消费由我买单，一黑一粉，我们俩一人一个，大哥一会儿吃我们俩剩下的就行。他俩进了这个游乐场的门，我就感觉今天是得消费了。我从门外是没进去，但是看着大哥就直接往收银台走了。喜提游戏币50元30个，我说过安玩是多好，这边花冤枉钱，把他都给逗笑了，说现在孩子就想玩，咱们还得开车1个多小时，要是你能开心吗？我一想好像说的也怪有道理的，主要是咱也不挣什么钱嘛，节省点也没毛病。哦对了，我的姐妹们，我要跟你们汇报一下，现在你们园也是出息了，有时候会置换，有时候也会接个广，有点小小的收入，但是我始终不变的就是无论怎么样我都会用过的才推荐，自己觉得好的才行，不会给你们瞎推荐。像有一些东西找我都是拒绝的，因为有一些东西我没有用过，我也不会给你们推荐，希望你们能理解，毕竟园也是需要生活嘛，我的初心是不会变的。你们都说我实在接地气儿，我把你们当朋友，什么都会说。实话说，真的没有人会每天花7、8个小时去做视频，只为了记录生活，谁都是想靠自己能给自己的小家多一份力。我呢也不例外，没有什么不能启齿的。我相信真心喜欢我的姐妹们也是希望我会越来越好，能一直拍下去，和你们一起变得更好。无论多忙多累，我每天都会来看看评论，几乎都会回复的。如果不小心被划走刷过去没有看到，那你们也别不爱我，嘿嘿，我会把你们每一个人都当做我生活中好朋友，用心去对待。到家我以为会落地醒，没想到直接就睡了午觉了。他们一个屋，我自己来我自己的屋，也准备睡上一觉。都睡醒，收拾完衣服，收拾我自己。我是除了睡觉，真的是1分钟都不在家待，感觉只要是有时间，哪怕是出去溜达溜达，也要一起出门去逛逛。一商量，直接来山姆了。但是今儿个没什么特别要买的，就买个洗面奶，每次都是忘了网上买，用完了呢又来不及下单，所以都来这儿买。因为我们俩平时不怎么带孩子，都是跟着姥姥家，所以一来山姆，我们俩就会主动带他去玩具区选选，让他自己选。可是每次他都跟我们说家里有了，不要买，别瞎买了，家里都有之类的这种话。他越是这样呢，我们俩越是上头，越想给他买。咱就是说这牙刷得是什么人用的，也忒大了吧？给他看了2圈玩具，确实没什么更新的，也挑不出来，就没硬买。但是我自己还真看上了一个这个，等我搬回去自己家，我必须得买一个，希望那会儿他还能在。我们俩也实在没得给孩子买呀。大哥说我想到了一个好主意，给孩子买辆自行车，给我兴奋坏了，赶紧给抱下来让他感受一下子。结果居然是不敢上，让我坐。咱也不知道怎么着才能让他变得大胆点，给我们俩急的是够呛，想花钱花不出去的感觉，就是怎么着他都不要。这玩意儿我以为是烟灰缸呢，闹半天是宠物喝水吃饭的，好像比我用的还要漂亮。一直没闹明白，山姆的衣服都说便宜好穿，为啥我从来都挑不出来？我就给我妈买过一件又给退了，给大哥买过一件，他到现在都不穿。这堆纸壳得值老钱了吧？瞧瞧周末的山姆人是多多，我第一次带我妈来，我妈都惊呆了，问我这超市怎么跟不要钱一样，试吃都排满了，可真是还行。幸好蛋糕区是人多，我给我自己不舍得买找了个理由。这个肉也是出租屋条件一般，冰箱实在没地放，我又给自己找了个理由，咱不买。主打一个哪儿人多咱都得扎堆去看看怎么事儿。原来是以前最火爆的鸡，以前是人排队等鸡，现在是鸡等人来人不拿。好多人都说这个好吃，我没吃过，好吃吗？好吃，我下次买。人实在是忒多了，我们出租屋也不开火也不做饭，就不凑热闹了，搬了一箱矿泉水撤退。啥好吃的也没买，但是大馋丫头咱也不能拉了胯干瞪眼看着别人吃，拆一瓶矿泉水来喝喝吧，假装自己是没喝过，品尝一下，是生命源泉的味道。一不小心又到了晚饭的点儿，一摊3顿饭，顿顿不能拉胯，我们又来汇聚里面吃这个洋洋的中国饭了。一般带着孩子我们都是直接吃这个，都成了我们一家子从小吃到大的食堂了。这个也是爸爸妈妈带我从小吃到大的食堂。如果我这么说，肯定应该有人能知道我是哪儿的人了吧？我感觉我小的时候就有这个生煎包，配上辣椒油是超级的好吃。我现在吃东西呢都不敢太夸了，怕你们觉得我是广，其实真的不是啊，主要是不好吃评分低的那些我也不会去呀。咱就是说哪天我还真有这么一个打算去找一个评分最低的，咱们去拍拍看看到底是怎么事儿。或者你们有什么想让我去吃想让我去感受的，也可以告诉我，我替你们去打卡。我让大哥放手了，让人自己吃，这不也吃的挺好吗？非得自己操心受那累干啥？是不操心他了，来操心我来了，把我宫保鸡丁里的辣椒皮都给剪出去才能让吃。我也是挺佩服，有这功夫我都吃完那半份了。鸡肉串收尾，一顿丰盛的晚餐，还打包了早饭，总共消费80元整。听说汇聚开了一家特别潮流的衣服店，还特大，里面呢说都是美女帅哥，我也想去看看到底有多美多帅。找了半天总算是找到了，叫 WM， 我没念错吧？第一感觉确实是太潮流了，对于我来说，就你们这么看，就以你们对我的了解，肯定能想象我肯定穿这个不太合适。但是以我多年买裤子的经验，就这个版型绝对是显瘦，就这个配色我肯定是真的驾驭不了一点儿，硬是从露肚子露肩里选出了一件最正常，我感觉是全场只有它最适合我的。我本来是想去试衣间试试，结果那试衣间是排大队，人巨多，我就放弃了，哪天没什么人我再来。听说他们这儿的店长是特别帅，好多人特意过来看，是真的很帅吗？啥样能夸张的
这种程度。我想给大哥买一个这个胶下的面罩，他总出去也不注意防晒，给他试了半天他还不乐意要呢。我说我掏兜，他也不要，嘿，咱还省了呢，不要拉倒。看看人这个人手一袋这个粉色的，真的好奇他们都在他们家买的啥呀？我是愣挑不出来一件。这孩子是有点推我推上瘾了，还是太年轻呀，年少不知坐车的好，非要当那苦力。随时喝水的这个动作是多少爸爸妈妈们的举动，请举手。今日份完美收工，打道回府，吃饱了喝足了，光美了，洗洗睡了，裤子白。